線噶。喂，睇咩睇得咁開心啊？佢咯，佢睇緊你之前拍嗰段片啊，關於友情嗰條咧，睇極都唔厭啊，睇咗好多次噶啦佢。黐線，有冇咁好睇啊？你咪又睇得咁鬼開心。係咧，唔知道你哋覺得我哋十年之後會變成點咧？哎呀，你一定好似而家咁昂下昂下啦。你估你唔係啊？你先是啊！我本身都是。咦，你回来了？ Ruby 呢？不知道啊。她不是跟你一起回来的吗？没有咩啊？你哋啊？冇嘢啊。有时候同朋友玩得好开心嗰阵，我会好悲观咁谂，唔知道我哋仲有几多机会可以一起好开心咁玩呢？哇，好肚饿啊！食饭啦。喂，好啊，好肚饿啦。Jessica， 食唔食饭？我带咗饭啦。哦，好啦，行啦。哦。啊，食咩好咧？我哋。友情会不会随时就破灭呢？十年之后我们会怎样？不要说十年了，明天我们是怎样都未知了。 Jessica， 你保重啦，我们会不舍得你的。嗯，吃饼。好，多谢你。有没有确实也没有一直躲避的借口，非什么大仇，为何救自己在最后变不到老友？不知你又有没有挂念这旧友，或者自己早就想通透，来年陌生的是昨日最亲的某某，总好于那日我没有。7点记得睇片 ，follow 晒 Facebook、IG 同埋 YouTube， 咁就真系啱 channel 啦。